魔鬼的儿子。从前有一位年老的伐木人，他穷得一贫如洗。有一天，他对妻子说：“老婆子，给我烤1-2个玉米糕，让我带到林子里去，我就不用回家吃饭了。”妻子烤好了玉米糕，并替他放在了背包里。就这样，老人往山林里出发了。山谷里住着一个老魔鬼，名叫普鲁托。普鲁托有个英俊的儿子叫宾可。宾可听到了伐木声，慢慢地朝老人靠近。宾可取下了老人的背包，把玉米糕吃得一干二净。老普鲁托觉察了儿子的举动。宾可，你在哪里？他喊道：“爸爸，我在这儿。”快回来！你去哪儿了？我把那个老伐木人的玉米糕给吃了。如果你觉得对不起那个老人，那么你听好，因为这件事，你要好好给他干3年的活，听明白了吗，儿子？宾可很不高兴，但他只能遵命行事。他回到老伐木人那里，开口说道：“大伯，我吃了你的玉米糕。”是你吃了，那祝你开心。但是爸爸为此罚了我，让我整整3年好好的给你干活。用不着这样，孩子，我没法养活你，我自己想办法。真不敢相信，宾可收拾了树杈，然后又把树干整理成劈柴。到了晚上，他把林子里伐的木头都整理好了。现在我们可以回家了吧？回家？我还要给老婆整些碎柴。宾可马上就收集起了好多碎柴，多得连20头牛都拉不动。宾可向上推起老人，让他坐在碎柴车的上面。第二天，老人通知各户人家，说冬天用的劈柴都准备好了。人们都不敢相信，他们派仆人到林子里一探究竟。晚上，仆人回来报告说，整个林子的木头确实都整理好了。他们别无选择，只能好好的给老伐木工人付工钱。老伐木人就这样回家了。他与宾可说好，第二天到男爵那里去找活干。你们来得正好，男爵说：“我有很多地要耕，起码要上百人一起干活。”老人与宾可来到集市上，买了2头小牛，然后就开始耕地了。田地里有很多雇来的农夫，还有12头壮牛在耕地。宾可站在田地的中央。到了晌午，他用2头小牛耕的地，比其他那些人用12头壮牛耕的还要多。农夫们对宾可这2头神奇的小牛赞叹不已，他们议论着，说要是能把这2头小牛买下来就好了。宾可说：“要1斗金子，再加上那12头壮牛，才换这2头小牛。”经过大家的反复商议，男爵答应了这个交易。他们付给了宾可1斗金子，还有12头壮牛。老人和宾可就带着金子和牛回去了。农夫们套上小牛耕地，可无论往哪个方向赶，小牛就是一动不动。他们实在没办法，向男爵报告了这种情况。男爵命令说，无论如何也要找到宾可。他们找到了宾可。宾可说，要1只手扶住犁，1只手甩鞭子，这样小牛就会像被绳索牵引着一样走起来。讲完，他就回家了。在家里，老人与宾可说好，第2天去国王那里找活干。你们来得正好，国王说，我有很多粮食要托利，起码要上百人一起干活。他们来到了粮仓，那里有很多堆成垛的粮食。
宾可拉出一垛粮食，一会儿的功夫就把活干完了。然后他又将小麦、燕麦、谷子、大麦这几垛的活也干完了。他就向国王报告，脱粒的活都干好了。哎呀，我要的不是这样啊！那应该是怎么样的呢？小麦、燕麦、谷子、大麦都要各自分开。没问题。只见宾可向粮食吹了一口气，神奇发生了，不同的粮食各自分成了一堆。你要什么报酬？1袋小麦。宾可回答说。好的，你什么时候来取都行。老人与宾可回到了家，他们翻出了家里许多的粗布、床单什么的，花了1个星期的时间缝制了一个大大的袋子。走，我们去领报酬去。他们见到了国王，国王吩咐管家给他们1袋子粮食。他们来到了粮仓，打开了袋子，之前脱粒的小麦一粒不剩的都装了进去，但是那个大袋子并没有装满一半。管家立即向国王报告，宾可拿来的是一个什么样的袋子。没事的，就这样付给他。我倒要看看有谁能拿得动这个袋子。国王说道。去年的、前年的和更多年份的麦子都装进了大袋子，就这样还是没装满一半。这是什么国王？连工钱都付不清。宾可对管家说。于是宾可把袋子系上口，然后扛在肩上，与老人一同回家去了。他气得都没顾上与国王告别。一家其乐融融，他们什么都有了，粮食、劈柴、壮牛、金钱，这让他们的生活充满了幸福。时间就这样过去了。有一天，宾可对老人说：“我该走了，明天就满3年了，我也该回家了。”老两口一直挽留，可终究没有用。宾可还是回到了自己的家，受到了热情的欢迎。或许他们现在还一直在那里呢。